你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鸭美奖。今天鸭美奖在哪里呢？在数口袋。这一次呢，这一支影片要带给大家，就是到数口袋参加水灯节之外，有三天两夜要去哪里，有哪些好玩，或者是我去了哪里呢？有兴趣吗？继续看下去，没兴趣的也等一下啦，好，不然就快转到中间看一下水灯节的活动。好啦，就先这样吧 ，Go。今天呢，第一个景点呢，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在树可泰非常古老的警察局，它是建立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的警察局哦。哇，现在啊，已经变成是观光客呢必去的一个地方，里面呢也有摆设一些小道具可以让大家拍照，感觉还蛮好玩的哦。好的，我刚刚已经逛完了那一个，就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就已经有的一个警察局，哇，好复古哦，还有树可泰的味道哦，全部都是木头的感觉，然后里面还有留一些就是当时所留下来的一些文物古迹啊，哇，很特别。那现在在那个警察局附近呢，有一个就是 walking， 也不是 walking street 啊，它是 art street， 它就是那一条街上呢都会有一些街头艺术的那个作画的感觉吧。那我们现在去看看吧。哦，接下来要跟你介绍的这个景点呢，它是一条艺术街，目前还算是蛮新的景点啦。我们一走进去之后，看到房子的两侧的墙上都有各式各样的涂鸦，它呢是来自呢世界各地的涂鸦好手在这边绘画。我觉得走在这边会蛮有一种放松的感觉，走一走，看一看，再拍拍照，可以感受一下呢这个艺术的气息呢。最有名的就是那个公鸡碗，这公鸡碗超大一个，比我脸还大，看洗脸，看洗脸哦。然后这个里面的有蛋，然后也有像类似像河粉，然后蒸用蒸的，然后还有两种形式的蛋，我不晓得为什么这个蛋，还有一个这个超大的排骨，超大一个的，然后也有猪肝跟萝卜，萝卜炖得很烂很烂的，你看它应该是汤底吧。然后还有猪肉片呀，那我给你看这个，你看这个蒸的河粉酱，哇塞，你看它就是表皮像果条类的，然后里面再放那个青菜在里面，就是吃起来会比较健康的感觉。好饿哦，赶快喝一口汤。好吃。这家店呢，也因为水灯节的关系，现在都坐满了人，还蛮特别的，有田园小清新的风格。好啦，我要现在吃喽。吃完了午餐之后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农村呢他们都做些什么事情。第一站呢，我们就先去看一下哦，原来农民呢他们会用竹子去做成竹筷哦，真的很厉害耶。因为呢对我来说，我可能也不知道说原来竹筷是这么做的，那经过呢这样子的导览之后，我发现啊，原来呢我们筷子呢是真的是蛮辛苦去做成的。接着呢我们就去看一下是如何去做纺织的。当地的农民呢他有做一些纺织的一些工作，那时候我当然也就是下去做做看，不过我真的有点怕，因为我很怕我做错一个步骤，整块布就被我弄坏了啦。我想还是让专业的来做会比较好。
接下来这个景点呢，在树可泰非常有名哦，它的名字叫做挖洗琼，它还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说话佛啊。这个在网络上已经有蛮多的历史故事可以参考了，这边亚妹讲就不多加赘述喽。如果你来到树可泰的话，这里非常推荐你一定要来这边走走看的，看看呢非常雄伟的佛像，然后走进去感受一下庄严的感受。再来啦，如果想要参拜的话呢，就诚心参拜一下，最后呢摸个佛手，祈求平安健康。哇，终于来到了这一次呢到树可泰最重点的一个行程，就是水灯节。水灯节呢一年一度在泰国算是非常大的节日哦。这次啊亚美奖来这边参加这个节日真的是让我毕生难忘，非常非常推荐如果有机会到树可泰来玩的话，白天去走走其他的行程，然后晚上呢就来参加一下树可泰的水灯节，感受一下呢就是泰国人在节庆里面的一种欢乐氛围。当然啦，我们一边放着水灯也要一边祈福呢，期许我们明年来年呢都有一些更好的福气跟幸运哦。来来来，噔噔噔噔噔噔噔，亚美奖要下田插秧了，插秧了。昨天弄到两点多，然后现在还有活力，我觉得有点消磨。哎呦，还有咖啡啊！这是我们的农夫之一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开始 Ray 了 ，Ray， 就是刚刚老师有教，就是一点点抓一把，一点点抓一把，一点点抓一把，一点点抓一把这样子。然后抓完之后，就是去池塘这样洗洗洗洗洗，再拿起来。好，开始。来啊！神在吗？1、2、3。就是当我们抓我们的白头发的感觉，呀呀，啊，你再买卡，可以吗？莫，我觉得我好蠢哦。Eat， 哦，啊，你再买卡，好，来了。认真哦，他是认真的哟。阿甲，然后拿来洗啊，阿甲。聊先买哈，聊咖啡大木哈。No， 我挂安妮先聊。结束了，耶、yeah, ！我第一个 ，Go。哎，往奶卡，哦，卡卡。好姐，我叫，我坤卡，卡，有卡哦。下一个阶段。龙对干了、哦，太阳能，龙晶晶，看，哦，大概4、5个这样子，大拇指把它下下去，哦，啊你，嗯。就下去了之后，然后还要我来跟大家示范一下啊。大拇指把它压下去之后，再把土放回原位，这样4、5只，我叫。以后我们在泰国吃的每一口饭，有可能就是我种出来的哦。可是我腿可以移动吗？去去去！啊哈，我的好丑。
么办？我的好丑哦。没水，看。阿妮。好辛苦哦，农夫。所以以后我们在外面吃饭的时候，记得我们可以量力而为，要吃多少就拿多少，不要拿过头哈。因为这样子食物浪费真的很，这样浪费食物真的很辛苦啦。哎呀，牛啊！菜啊 ！I know 啊 ，I say， 安妮，公农，安妮，累了，累了啦！请，在这边我要跟所有全世界的农夫说声，扣坤玛卡，谢谢你们哦。真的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哎，留下留下，吃死了。呀 ，farmer 怕啥台车来卡？超呢超呢，汤安哪妈卡？菜卡，以后要吃多一点饭来回馈农夫。这个那么深 ？And buy 奶卡。安排我拜奶，我拜奶噶，拜你了，唔会凹啊！哈哈，干嘛奶卡？你，留卡，哇！哇！留个皮，留个水卡，擦。好啦，终于呢，这支影片呢到了一个就是最后的阶段了。希望呢，今天呢这支影片关于素可泰有哪些好玩的景点，希望大家会喜欢哦。这一次啊，带着大家这样子跟我三天两夜跑在素可泰，真的是有一点点累，然后真的是因为水灯节的关系。所以呢，今天不一定是水灯节你才来素可泰哦。如果有机会呢，来到素可泰玩的话，其实呢，这影片里面每个地方的景点我都觉得还蛮推荐、蛮适合的啦。想要知道更多亚美讲泰国资讯，请记得订阅亚美讲 YouTube 跟粉丝团喽，拜拜哦，谢坤，哎呀。